头可能会用到起码5支哦。哦，看它头颜色还好，用到5支颜色哦。一开始哈、有一些比较浅的地方，你可以上一点柠檬黄哈。比较浅的，就我们这样看到眼睛的周遭比较亮，然后再来它的这个鼻子这一圈哈、鼻子这一圈上面这边也稍微亮一点啊、那下面这地方感觉有点变白，有没有？下面这边，所以其实哈、它的整个毛色来讲啊，应该是这样子，它的毛色是越往下面越浅，应该都是这样的情况啊。到这个鼻子这一圈下面也是比较浅的啊，这边也是比较浅啊。那它的这个光线来讲的话哈、它的光线应该是比较朝左上方照下来，左上方照下来，所以它的暗的部分来讲哈、就以鼻子这一圈来讲，这边会比较深，这边也会比较深。哦，身体的部分的话，也是它的右边都稍微深一点点，所以它的光线应该是从这边照下来的。所以我们就起码要知道说一开始哦，哪边亮哪边深。那我现在先用这个2号哈，先刷一下。对，2号就是这个柠檬黄嘛哈，你就在比较亮的部分，譬如说它的眼睛周遭哈，刚刚有讲，它这边就是它原本毛色的变化，就是可能眼睛这边比较亮，你就简单的先刷一下。鼻子这边上面这边也是要用这个2号哈，稍微先刷一下。下面先留白，先不动它，因为下面感觉没有很明显的颜色哈，比较白。然后眼睛周遭，先刷一些底色给它。好，把这个地方稍微刷一下下哈。下面的部分先不用刷没关系哈，因为下面刚刚讲它的毛色转到下面比较白的哈。那我现在只是针对它比较上面的这种比较偏土色系的颜色，先上一些这个柠檬黄哈当底色。然后这个颜色刷完之后啊，你再用你的5号这一支哈做渐层啊，基本的渐层你可以先用柠檬黄跟这个肤色5号哈。先做一下下哈，什么叫基本的渐层？从眼睛开始哈，往它的左边脸的部分啊，这边就比较深，越来越深嘛，到脸颊这边最深，这边就感觉脸就有点比较胖胖的啊，所以这个地方你就可以稍微压大力一点，然后到眼睛的地方轻一点哦，因为它这个眼睛的地方其实它是比较很浅的哦，然后从这个眼睛的另外一边也是一样做法，最深就是中间这里。所以你眼睛哈右边这个地方，你在刷的时候，一开始你不用刷很大力，然后比较中间的地方啊，你看我才开始用力，然后几乎都是就是非常用力的去画它。一开始就这2个颜色当底色，哦，这样你后续那个再铺那个土色系上去，才不会觉得说那个颜色哦脏脏的。哦，先把这个颜色先铺得漂亮比较重要。最后它眼睛周遭一定是最亮的，然后这一圈先不理它，这一圈你打完底色就好了。接下来你这个肤色哈，你就主要把这一圈先把它做完就可以了。好，就沿着它的这个鼻子在旁边这一圈肉哦，都可以稍微先保留，好，先不要理它都没关系。好，另外一边也是一样哦，做法。靠近眼睛浅一点，轻一点，只要知道眼睛就浅哈，然后眼睛的话往左右都会有点变深，就记得这个就好。像基本的底色哈就 OK 了，尽量把它的毛色调得再漂亮一点啊，所以你的底色要再加一下下，再做的层次再做多一点。然后接下来就用这个土黄色6号嘛，6号就可以也是一样，把它的这个亮的地方也可以再刷一下下，亮的地方也可以再刷一下下。就从这个地方轻轻刷，可以开始带一点土色系的颜色进去了。
感觉有一点点那种土黄色的，这个颜色再加进去之后会比较亮，而且开始有一点黄黄的感觉轻轻的拍就可以。对，先轻一点混色，然后比较深的地方你再稍微用力一点比如说可能到边缘这里比较深。这地方颜色就会感觉有一个比较明显的转过去的感觉那从这边转到中间也是一样稍微进来到中间的地方就要用力了到这个地方交接的地方就要稍微用力一点。到中间这一区是最深的，所以你现在要做的东西就是往中间越来越深所以你的这个6号到这个中间的地方也是要用力，很用力跟刚刚肤色一样。这边我就不做了先放掉。不做你们回去还是要做但是你忘记了，想说我不做你就想说就不用做了。只是稍微只是先教怎么画就好，剩下自己画这样子的回去还是要把它整个画完。然后现在目前这个该深的地方我都在压重然后后续的话就是要压这种那让它再深的话，只能够再压这个31跟这个32。31主要就是在转折的地方再转过去到深的地方，你也还可以稍微再压一点这个颜色进去，跟你的土黄色混一下还会再深一点点，到中间的地方这样子。所以这边的颜色再加到这一则颜色之后它到深的变化就变得比较明显了。然后沿着它的这一圈都整理一下尽量把这边整理得很明显都没关系，因为要让它这地方突出的话要特别分开做，到鼻子这一圈都可以清楚一点然后最后再压最深的这只嘛你要比这只再更深的土色系的32号最后你在混的时候其实也不用混到很大力因为你底色假设已经加了很多层的话渐层前面已经铺得很漂亮的话，其实你加到这个颜色不用很大力，它就会变深，而且颜色就会很饱和。不用刷到亮的去这个颜色最怕就是你拿去到处刷因为可能在刷的时候就想说都刷然后刷到最后整支就变有点就是烤焦了就整个都焦掉了所以这个颜色这个颜色就是比较要注意到，就是加在比较重要的地方然后加也不用说就是一定要压得很大力或是怎么样除非是它这边真的很深像尾巴这么深，尾巴就真的要压很大力尾巴就那个黑的感觉都还要再加到黑色那此外的话就是你颜色不要一次加，这个颜色不要一次加太重。尽量还是要把前面的颜色保留多一点太多的你要是这个30号太多的话，前面颜色整个就变得干掉了就不好看了。头顶这边可以略深了头顶这边可以稍微用一点头顶这个地方其实还会感觉再深一点点最起码这地方的层次慢慢就会觉得黄色有点那种黄黄土黄，转到深的这地方的颜色就会觉得说这边变化就会比较明显。
你要转过来哦，就用另外的笔来做。你看我就用这个，刚刚不是用31号吗？哈，你可以如果觉得还不够，你要再做渐层，就31号再往前接回去，这样会比较顺。好，要是你32号一直往前加的话，就整个脏掉了，就浊掉了。这样好，这边层次也可以稍微再加一点点啊，这边的渐层就很漂亮，慢慢这样转过去的感觉。好，这个要稍微自己回去要拿捏一下下。好啊，就下面的部分哈，啊，下面的部分你就用肤色哈，轻轻的带下去就好了。那就不用加什么黄那些都不用了，轻轻带下去就好。轻轻，对5号，颜色单纯一点，这样感觉比较分得出来。不然你下面又带黄又带什么，就可能就差不多了哈。下面就很轻哈。把这边轻轻带一下就好了啊。它下面虽然说比较白，可是不是白色的哈，还是要混一点这个肤色，这样子。中间这一圈我都没有做哈，先不理它哈。然后做到另外一边可以稍微深一点点，用力一点，肤色可以稍微用力一点。OK， 好，按你这个脸的地方，这边做法跟这边一样。好，所以我们今天回去就把这个头做一下就可以了。好，下次再讲身体的部分，还有眼睛、鼻子的部分。好，先这样子啊。